哦呦哦呦，第一次坐飞机，飞喽飞喽！青岛，我来啦！机场离我们学校特别近哦，看到了看到了。到青岛火速冲来干饭，看这个店内装潢就知道这是个老店。刚落地前吃一点，就点了一份酸辣汤，还有一个麻辣锅贴，锅贴好像都是现包的。第一次喝正经胡辣汤，但我也不知道这个正不正宗。里面有豆腐、木耳、粉丝，哦，还有肉丝，葱花啥的。我真服了，等了20多分钟，汤都要喝完了，这个锅贴才上来。更无语的是，2块钱一套的一次性餐具上居然还有虫子。客观评价味道还可以，但是可能是心情影响吧，就感觉也没什么特别的。来太早了，先去商场逛一逛吧。霸王茶姬我第一次喝，感觉有点淡，但还挺好喝的。终于买到乐乐茶的面包了，我想吃好久好久好久了。我买的是一个黑松露巧克力的面包，超级大一个，分量10足。鲍师傅也好久没吃了，给我插完了。这个蟹黄的蠕动小贝，蟹黄味还挺浓的，超级好吃！我的天，我的天哪！乐乐茶面包体好软好优秀啊，巧克力也超级香，就是没啥汽油味儿。啊，终于到酒店了，这个房间还挺大的呢。浅歇了一下，又出来上这个台东夜市觅食，人超级多。第一次吃钵仔糕 ，QQ 弹弹，味道还不错哎。刚走几步就看着这个，在大连就一直想吃呗，鸡柳、薯条、年糕片3拼炸。我俩想多吃点样，就买了小份的，但是这个量还真挺大的。这个也是好多我想吃的呀，这个是台湾盐酥鸡，就是加9层塔的那种。我有点忘了，我点的好像是一个套餐，里面有四季豆、盐酥鸡、甜不辣，然后我还加了一份那个是猪血糕。味道其实挺好，但是就是个量啊，将把这个盒底盖上啊。还买了份蚵仔煎，但是这个居然是放辣椒油，不放甜辣酱哎，好像跟我想象不太一样，但是味道还挺好的。哦，一下就第2天早上了，我咋感觉好像每个酒店旁边都施工呢？这是昨天买的鲍师傅原味的肉松小贝，超级好吃。感觉早上吃这些甜的好像是有点 heavy， 但是我觉得这就是旅行的真谛，就是要吃。刚才其实就是餐前甜点，正经早餐点外卖点了一个山东特产，这个叫甜沫，然后还有一个那个叫啥肉火烧来着。我点的好像是烤肉火烧，好像没吃出来它这个肉烤在哪儿，但是也挺好吃的，就是有点像发面的馅饼。它太干了，还点了碗豆浆，挺好喝。虽然叫甜沫，但是是咸的，还挺好喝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这好像是新出的冰果，让我来浅尝一下。我买的是魔巧，我买的是奥巧，看起来还有点像哈。我这个咬开里面是巧克力珠珠，那个奥巧里面咬开好像是奥利奥沫。这家伙这地铁这风大的，给我这吹化的南北糖的。到信号山公园了，第一个景点，说是用5分钟还是10分钟登顶的山来的。按照我这个性格，这个风铃我是一定要碰一下的。今天有点热，看这个瀑布就好清爽啊，风景很好哎。现在看到的好像都是老城区的房子，景点挨得好近呢。现在到那个德国总督就职了，我的妈呀，我好喜欢呢。这装修的好像一座城堡啊，超级大，大到有一个地下酒窖哎。这个酒窖真的很有那种在电视上看到的古堡那味儿。热呀，买个崂山可乐喝喝。突然发现一个好漂亮的窗台哟。我现在超级喜欢玫瑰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墙好漂亮啊。
溜达累了，搁教堂旁边找了个风景很好的咖啡厅坐着，研究研究吃啥。这个好像是一个网红餐厅呢，叫九龙餐厅，离这个教堂超级近。我俩点了一个糖醋里脊，一个香辣虾，然后还有一个冬瓜蛤蜊汤，这菜量都挺大的。上菜也老快了，不到5分钟上齐了。这一大碗冬瓜蛤蜊汤才18块钱，里面蛤蜊还老多了。感觉这个香辣虾就中规中矩吧，味儿反正都在表面了。糖醋里脊味道挺好的，就是有点太软了。菜量大归大，我俩也都吃完了。光盘行动进行中。晚上在海边溜达一圈，这海风大的呀，但是有一种看不见的美。晚上回酒店了，高低得整点零食啊，这都是没吃过的，就浅尝一下子。这个香辣蟹如果不喜欢海鲜的就避雷吧，太腥了。还买了2块榴莲吃，超级甜，可好吃了。边看电影边吃，哎呀，太幸福了。这个空气脆脆也没吃过，说实话没有普通玉米片好吃哎。吃完得早点睡了，明天还有安排呢，拜拜喽。